冒起人的国家游览，都爱入境随俗。譬如讲去日本，唔通伫个电车顶卡私人的电话，因为伫个日本人看来，这是一种真无礼貌的行为。另外去用餐食面，食饱了后，唔通甲切过卫生纸放伫个碗盘内底，因为日本人感觉安尼就无卫生。香港顺利汤头配真大地铁拍，拉面是真侪人客去到日本一定会食的好料理。伫日本除了食面，食解叔叔叫面食完切碎，若是甲卫生纸抌去碗内底，恐惊会互点起起毛真歹。用过卫生纸放等伫碗内底，高碟酱汁淡落落，或者叫日本拉面店的头家挡袂掉泡盆。你伫恁兜食饭，会甲卫生纸等伫碗内底，敢是等伫咧粪扫桶？这是共同财产，希望大家唔通个做这个行为。出来的鼻涕或什么会有一些感染的病菌，你丢在碗里的话，哈。从业人可能会有受到那个间接感染的问题，这个是一个大家公认的习惯，所以比较不会发生这个问题。对这件代志，日本媒体访问保险呵护律师，伊讲除非人客有流感或者是新冠肺炎等传染疾病，挑工甲疾病传染给别人，才可能犯法。虽然这种行为正合理看，但是挑工甲用过卫生纸等伫碗内底，有可能会防指控财产损失刑事罪。若是伫咧食饭，住伫咧日本的作家、日本人的屋脊上提醒，99.99%的日本人无法度接受伫咧电车顶卡私人电话。对日本人来说，在公共场合就是说电话，这是件非常不行的事情。那特别是在交通工具上，其实是有明文规定的。就是电车，它常常就上面就会写说，请不要在电车上讲电话。然后在公车上，那个司机也会就是广播说这件事情。我有看到别人在讲电话，那个声音好像也不是很大声。但是就有旁边的日本人就请他不要在这边讲电话。就算伫咧台湾，常在看到有人伫咧结婚，或者是公车顶卡私人电话，去到日本旅游，嘛是要尊重当地习惯。专家就建议尽量伫咧长等过代所在卡电话，较袂互人感觉你无礼貌。Hello， 我是冯维之。想要抢先掌握最及时的新闻资讯吗？赶快订阅、按赞、开启小铃铛，锁定华视新闻 YouTube 频道。